从疫情爆发以来，台湾的假新闻也越来越猖獗，该怎么杜绝呢？台湾除了有公民团体以及非营利组织尽力的查证假讯息，维护大众知的权利，行政院也成立了跨部会小组，敦促各部会及时澄清假讯息，更跟脸书还有 LINE 社群平台携手合作，让民众可以在第一时间就分辨讯息的真假。另外呢，电子媒体也规划像是打假特工队进行澄清与报道。关西机场事件造成一名外交官轻生，行政院长苏贞昌施打新冠病毒疫苗被谣传根本没拔针套，在网络资讯流通方面又迅速的社会，假讯息成了让所有人都头痛的毒瘤。就是制造假讯息成本非常的低，可是说真的，整个社会我们要去澄清一则新闻到底是不是真的假的，老实讲我们要付出非常高的社会成本。一则假讯息要花超过十倍甚至百倍的力量才能成功澄清，拥有极少人力但成就已经被国际事实查核联盟认证的台湾事实查核中心最有感触。那在我们的海的对面，那事实上境外假讯息的攻势事实上是非常猛烈，面对这个网络啊，人家做假的功夫越来越高，所以我们打假的功力也越来越高。台湾模式是公民社会、网络平台、传统媒体以及政府四方合作之下，能发挥打击假讯息最大效用的合作方式，环环相扣，打击力量快很准。行政院有跨部门合作的讯息澄清小组，公广集团也有打假特工队这样的专题，但还要继续努力。跨部的协调没问题，但是需要有一个更加专责专注在这种政策研究的单位，那这一部分是我们未来要努力的方向。那这一块我们也在密切注意平台业者跟政府之间如何的分工合作。我想就是我们在这样的跨部门的协力合作的时候，我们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那我们华视从几年前我们就开始跟事实查核中心合作，我们相信在五十二台这种商业新闻的区段里面，华视可以发挥更大的这种打假的一个影响力。跨部门合作，不分政府民间，贡献力量为捍卫民众知的权利尽一份心力。华视新闻记者李宏杰台报导。